台北市长的选战来看，昨暝救国团伫咧凯达格兰大道游行，周万安到场相挺，讲救国团是伊的阿公金广先生创建的。周万安批评民进党挂政治的目镜，救国分哪力，青春的记忆将做民进党斗争的对象。陈时中是认为，这个救国团是反时代的，就是咧保护以前无适当的政治红利。另外，包括黄珊珊在内3位市长候选人，今仔日拢无公开的行程，拢全力咧准备拜六的辩论会。就算落大雨，嘛无影响民众的热情。救国团昨游行诉求争取公义、自由甲和平。国民党台北市长候选人周万安嘛到现场。救国团是金国先生，也是我的祖父一手创建。成功甲救国团的演员刷来批评民进党和这个救国分哪令。当民进党戴起了政治的眼镜，救国竟然分了蓝绿，爱国有分颜色，而青春的记忆甚至成为他们清算斗争的对象。不过，民进党台北市长候选人陈时中有无同款的看法？他是一个反时代的哈，我讲一个反时代，这是一个要保护以前不当的一个政治红利。陈时中嘛公布竞选的宣传影片，伫暗顿的时拜访宁夏夜市暗。我较爱食咸啦，所以我感觉这袂歹。这酱很好，这个酱很好。像我们自己做的，因为我们宁夏夜市吃的不错哦。较无1个月就要投票啊！拜六就要进行台北市3位候选人的电视辩论会。陈时中为了要好好准备，已经要求为今仔日起到辩论迄一天日时拢无安排行程。黄珊珊今仔日嘛无公开活动，本来为有行程的周万安，嘛日早起11点临时取消。台北市3卡赌除了伫最后的关键期要争取更较侪选票支持，更加要伫头一场的电视的辩论会抢占先机。观众朋友，有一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做了吗？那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 CH52华视的频道，而且记得哦，一定要帮我们分享、按赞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